今天这个啥事儿？这个辣条子面到了，肯定是要吃个滚辣皮子拌面呀。冰鲜辣条子的好处就是你只煮个3-4分钟，它那个口感嘛，无限还原了刚拉好的那个辣条子啊。所以说比以前更方便、更省心，能更快的吃到嘴里。煮好的辣条子过凉备用。起锅烧油，油热把腌好的牛肉下锅，牛肉炒香，把姜片、蒜片放进去爆香。然后把泡好的辣皮子倒进去，今天我用的是2种辣皮子，安吉海辣皮子和烟气肉辣椒各一半，能增加菜的复合口味。花椒面、盐、黄豆酱油，再来上一点点番茄酱调色，快速翻炒。最后来点锅边醋，再来上几根韭菜，快速翻炒。加点水，因为腌肉里面已经有淀粉了，所以不用勾芡啊。好嘞，出锅，真快，来吧，吃吧，香呆了。